1927年，宁汉合流后，国民党派系之间矛盾冲突不断，一度把控制南京政府的蒋介石排挤下野。8月13日，下野的蒋介石回到老家，他在日记里写道：“时局纷扰，内部复杂，只有静镇谨守，持之以定，待机而动。”这年秋天，蒋介石去了日本。日本之旅的主要内容，一是拜会住在神户的宋美龄的母亲宋太夫人，表达向其爱女宋美龄求婚的愿望；另一项重要内容是拜见日本新任首相田中义一。1927年12月1日，40岁的蒋介石与30岁的宋美龄在上海举行婚礼，有1300多人接到了请柬。蒋宋婚礼是当时最隆重、最显赫的婚礼。蒋介石曾在《我们的今日》一文中说：“我今天和最敬爱的宋女士结婚，是有生以来最光荣、最愉快的事情。”一结婚，蒋介石便转向了夺回大权的争斗。开出的筹码是反对共产党，他个人能负全责，并自信必能在最短时间内消灭共产党。在国民党2届4中全会上，蒋介石重新回到了权力中心。在这个冰冷的冬季里，共产党人在琼崖、海陆丰、黄麻、广州、赣东北、湘鄂边、渭南、华县等地组织了不同规模的起义，火种不灭，一次次不停地燃起。1927年冬天，毛泽东在井冈山度过了他34岁的生日。宁冈县毛坪这栋砖木结构的建筑，就是他居住的地方。楼上毛泽东的卧室里有一个8角形的天窗，当地人都叫它8角楼。这一时期，毛泽东看上去十分清瘦，已经不太像过去的模样。当时他是中共中央临时政治局候补委员，因此大家都叫他毛委员。那时候井冈山进山出山都是羊肠小道。当时山外的世界正乱哄哄一片，国民党新军阀之间不断争斗，特别是1927年10月，桂系李宗仁和湘系唐生智之间的战争，一度把湘赣边界的兵力都抽空了。毛泽东决心抓住这个机遇，搞根据地建设。但是官兵中却普遍存在着红旗到底能打多久的疑惑。好多人都讲哦，你全国都是国民党的统治，你在那个小小井冈山有什么用？就是湖南省一个省的国民党军队只有3个军，另外还加3个师，4万多人啊。毛泽东只有一个团，700多人，所以很多人很担心，背后都议论纷纷。他们说这面棋打不了几天。1927年底，李宗仁和唐生智之间的战争告一段落，在敌人反扑下，甚至还发生了革命队伍中一个团长企图带部队逃跑的事件。得到报告，正患脚伤的毛泽东决心把这支部队追回来。那个时候啊，毛泽东是扶根拐杖，背个斗笠，穿上草鞋，
一瘸一拐走一段呐，他要蹲下来，用破烂不及擦着脚上的血，去追他。他往湘南广东方向走，毛泽东走小路往前走，拦住他，好危险呐，差一点就抓不到了。毛泽东把带回来，在宁冈龙狮开大会，枪毙团长。枪毙以后，毛泽东大会宣布，怕死的现在还可以走，不怕死的留下来干革命。始建于1840年的龙江书院是井冈山根据地最重要的旧址之一。毛泽东上山不久，就在这里创办了军官教导队。可以说，这古朴的书院就是今日人民解放军军官教育的起点。毛泽东亲自担任了教员，他就给大家讲啊，他讲什么？他给大家讲四书，孟夫子写的《公孙求张继下》里边这么段话：得道多助，失道寡助，寡助之治，亲戚叛之；多助之治，天下顺之。但这样的讲法，官兵们都听不太懂。毛泽东讲的是古书啊，那个时候的工农革命军大部分都是穷人，他拿钱读书啊。毛泽东讲的什么他也听不懂，于是毛泽东就改变了讲法。据粟裕回忆，毛泽东讲根据地建设时这样说：人不能老走着老站着，也得有坐下来的时候，坐下来就得靠屁股，根据地就是屁股。呵，大家听了以后都讲啊，毛委员说的有道理啊。大井村里的这排房子，原来是井冈山农民武装的兵营。毛泽东上山前，袁文才曾写信婉拒过他。毛泽东知道袁文才有戒心，于是登门拜访时，便一个兵都不带，还送给袁文才100条好枪。上山后，又送给王佐70条枪。他们也以银元、稻谷相回报。但礼尚往来不是目的。毛泽东认为，从本质看，绿林武装的革命精神是值得肯定的，但他们受封建帮会的影响，政治目标不明，阶级界限不清，难以承担远大的革命任务。住在了一起，在一个锅里摸勺子，南瓜汤、红米饭席相近。毛泽东讲的道理让他们开了窍。袁文才说：“我就听毛委员的。”王佐也讲，毛委员最有学问，同他谈一次话，真是胜读10年书，并主动要求毛泽东派人来指导队伍。后来经过改造的农民武装编入工农革命军，成了井冈山根据地的一支重要力量。1930年，袁文才与王佐被执行极左路线的人错杀。毛泽东得到消息后十分气愤，他说：“不应该把他们当土匪对待，他们是革命的。” 1965年，毛泽东重上井冈山，专门接见了袁文才的妻子。一见面，毛泽东就叫嫂子。悠悠岁月积淀下的甜酸苦辣，都涌动在了他的心里。上山的时候，毛泽东还给部队规定3大纪律：行动听指挥，缴获要归公，不拿百姓一只红薯。后来又宣布了6项注意：上门板，捆铺草，说话和气，买卖公平，借东西要还，损坏东西要赔。荡涤了旧军队的兵痞作风，建起了新型的军民关系，
影响深远。1928年初，国民党军发动对井冈山根据地的第一次进剿，并很快占领了井冈山的北大门宁冈。毛泽东一上山就打铁，弱者怎么能够打败强者呢？有什么办法呢？井冈山有绿林好汉，其中呢有一个老的绿林好汉，这个人叫朱聋子。这个朱聋子呢是个外号，叫朱孔阳。他跟官军打了很长时间交道，官军拿他一点办法没有。朱聋子的是什么办法呢？叫不要会打仗，只要会打圈就行。不要会打仗，就是官军进来之后，领着他漫山遍野转，转匀了算，就这事儿。吸收了群众的智慧，毛泽东提出了游击作战的初步原则。毛泽东他就提出，不仅会打圈啊，还得会打仗。这是一个积极的一个战略思想。光会打圈还不行，还得会打仗。毛泽东上山后，第一次与国民党正规军交战，就打了一个歼灭战，抓了300多名俘虏，真是大快人心。到1928年2月，部队就由上山时不足1个团发展为2个团，茶陵、遂川、宁冈3县都建起了人民政权。但是毛泽东却经受了一次更为严峻的考验。这共产国际和这个中共中央当时对毛泽东不满，就是什么？你违反中央的决议，你不经请示报告，然后擅自把部队拉上山去，与这个山大王交朋友。当时这个国际代表罗米纳斯以及主持党中央工作的这个居鸠白，认为毛泽东这是违反组织纪律的。在1927年12月，这个中央这个扩大会议上，对毛泽东给予处分嘛，就开除出这个中央政治局候补委员。上级派一个叫周鲁的人来传达，会议在龙江书院的文昌阁举行。一面是刚展开的好形势，一面却要被处分。毛泽东虽然心情复杂，但却没有埋怨。周鲁呢，他上山的传达决定，他没有带文件，他是口头传达的，因为当时呢怕泄密，所以的话并没有带文件。周鲁说，中央决定处分毛泽东，那个处分呢是开除党籍。1956年9月，在党的8大预备会上，毛泽东又讲起了这段往事。他说，开除党籍了，又不能不安个职务，就让我当师长。后来又说这是谣传，是开除出政治局，不是开除党籍。哎呀，我这才松了一口气。毛泽东为什么要在这种环境中讲这段话呢？因为中央委员的名额是有限的，一些省部级的主要领导不能进中央委员会。毛泽东就结合自己的经历，说明当中央委员是干革命，不当中央委员也是干革命。他就说，不管他怎么样处理，我认定这条路是对的。我当师长，军旅之事未成学也，我没有学过。但是呢，一个篱笆3个桩啊，一个好汉3个帮啊，我们还是要沿着这条道路走下去，因为只有这条路才能走得通。1928年4月，朱德与毛泽东会师在井冈山上。心情兴奋的毛泽东特意让人赶做了一身新军装。他身背盒子枪，说：“背着盒子枪，师长见军长。”这一天是井冈山的节日，红军第4军由此诞生，井冈山根据地进入全盛时期，开展起轰轰烈烈的土地革命，使无地或少地的农民分得了土地，激发了他们投身根据地建设的热情。朱德一上山，
他们一起进行了总结，就形成了井冈山的兵法：敌进我退，敌驻我扰，敌疲我打，敌退我追。这16字诀虽然是很朴素的游击战的战术原则，但是16字诀已经包含了什么呢？包含了进攻、防御这2个阶段，而防御中间的退却和反攻也包括在这里面，是比较完整的一个作战的指导原则。以后我军的全部战略战术原则都是在这个基础上发展起来的。后来，红四军向赣南闽西发展，打下长汀后，部队中出现了这样一些情况。那么一下子打下了这个长汀，原来是叫汀州府，说这是一个在闽西赣南这一带，当时算是个比较大的情势。那么一下子红军的这个服装也换了，是吧？一个人换了2块银元，所以几个思想就暴露出来了。一个人想走拙窜虎，说这样还不错，打下一个府，这个物资比较丰富，不想建立根据地。还有人错误地把军队的任务和党的目标对立起来。他认为你前委只能管的这个行动问题，其他事情你不要管了。支部呢，你只管教育同志的事，你不要管其他连队的事情。那这样子呢，跟毛泽东同志的建军思想他认为是要党对军队的绝对领导嘛，这是完全是不相符的。毛泽东与这些错误的思想行为进行了坚决的斗争。他认为这是一个建军方向的大问题。如果不能克服旧军队的作风，红军就不能代表最广大人民的利益，成为一支人民的军队，就无法为实现党的远大目标而奋斗。1927年6月，在红四军第7次党代表大会上，极端民主化的思想竟然占了上风，毛泽东被孤立了。就选举陈毅同志的担任了红四军的前委书记。这个会后，毛泽东呢就离开了四军，随着闽西特委进行这个地区方上指导闽西的土地革命斗争。1929年8月，去上海汇报工作的陈毅如实向中央反映了红四军的情况，使周恩来、李立三等中央领导进一步认识了朱毛红军的很多经验是别开生面的，必须支持毛泽东纠正红军中存在的错误思想。于是，在周恩来的主持下，由陈毅执笔代中央起草了给红四军的9月来信，从路线高度肯定了毛泽东，决定仍由毛泽东任前委书记。回到红四军领导岗位的毛泽东决意从根本上拨正红军的建设方向。在周密调查的基础上，他根据9月来信的精神和部队实际，为即将召开的红四军第9次党代表大会起草了8个决议草案。1929年12月，红四军第9次党代表大会一致通过了这8个决议，即古田会议决议，规定了红军的性质、宗旨和任务，确立了党对军队实行绝对领导的原则，规定了红军中政治工作的地位等等，系统解决了如何建设新型人民军队的根本性问题，是中国共产党和红军建设的纲领性文献，推进了人民军队建设的进程。莫斯科郊外的五一村里，有一座乡间别墅，与中国革命息息相关。在过去的80多年中，这座建筑曾遭遇过2次火灾，已经变成一座废墟。但为了塌方中国革命的足迹，我们还是远道来探望它。1928年6月，中国共产党第6次全国代表大会正是在这里召开的。
从现存史料看，这次大会是在共产国际和斯大林的直接帮助和影响下召开的。大会认真总结了大革命失败以来的经验教训，正确判断当时的中国依然是资产阶级性质的民主革命，革命正处于低潮阶段，但仍然坚持了以城市为中心的观点，以农村包围城市，最后夺取城市，这个战略要被接受是很艰难的一个过程。共产国际也好，党中央也好，他们这个重点一开始还是放在城市的，他们觉得好像不应该转到农村去，至少城市是中心，而不是农村。在井冈山里的毛泽东当时并不知道，他在6大当选了中央委员。对他的选择是历史的选择，他深深植根在中国的土地上。表面看4·12反革命政变后，蒋介石是所向无敌的，但1928年4月，他再次组织北伐，却遇到了日军的阻挠。田中内阁以保护日本侨民为借口，做出了第2次出兵山东的决定。日军第6师团在济南制造了骇人听闻的5·3惨案。据台湾编著的《总统蒋公大事长编初稿》记载，5·3惨案发生时，蒋介石就在济南。他是1928年5月1日到济南的。5月2日，他巡视市区时，看到日军戒备森严，于是便提出约见日本领事。5月3日上午8时，他与前来拜谒的日本领事和宪兵司令谈了半小时。5·3惨案爆发后，他却令下属约束部队不许外出，令城外部队一律撤至济南近郊。5月4日，蒋介石下令各部分途绕道北伐，自己于5月5日撤出了济南。1928年，蒋介石北伐的胜利混杂着民族屈辱的血色。6月3日，张作霖在北伐军强大攻势下，奉军溃败，北京不保的混乱中，匆匆离京出关，退守东北。未料次日晨，他却被日本关东军在皇姑屯炸死了。12月29日，继任东三省保安总司令的张学良在沈阳通电宣布改旗易帜。自此，南京国民政府在名义上统一了中国。但仅仅3个月后，新军阀之间又爆发了更大的混战。1929年3月，爆发了蒋介石对桂系李宗仁的战争。1930年5月，爆发了中原大战，战火波及了20多个省。军阀混战，为红军和根据地的发展壮大提供了机遇。到1930年的这个夏天的时候，全国红军我们把它统计的大约有7万人左右，再加上一些，因为这个时候部队的发展很快，还有大量的地方部队，这就是我们历史上所讲的10万红军。在这样的背景下，主持中共中央工作的李立三提出了要争取一省或几省的首先胜利，进而夺取全国省区的胜利，并在政治局会议上形成了决议，制定了集中全国红军攻打中心城市的冒险计划。
按照这个计划，各路红军都行动了起来。1930年7月27日，彭德怀率红三军团袭占了长沙，成为土地革命战争时期红军唯一攻占省会城市的战例。但是8月初又被迫撤了出来。8月23日，红一军团与红三军团在湖南浏阳合并为红一方面军，由朱德任总司令，毛泽东任总政委。但是再攻长沙也未成功。为避免陷入被动，毛泽东当机立断，与朱德一起带部队撤了下来。左倾冒险错误，使中共的组织系统遭到了严重的损失，有10几个省委机关遭到破坏，武汉、南京等城市的党组织几乎全部瓦解。我觉得这是个历史嘛，还是应该让人们知道。特别是我父亲，他时时刻刻记着自己是犯过错误的人，而且我觉得他这一点是诚恳的，是真心的。应该说，他说的时候，他也是很痛心的。他尤其痛心的是，因为他当时这种盲动吧，给党带来了很大的这种损失和牺牲，特别是牺牲了很多的生命，很多的党的同志。他也专门讲过，比如说像林黛英同志，也是他的一个好同志嘛，就是在那次离散路线时期就被抓起来，后来就被叛徒辨认，就被处决了。还有死了很多红军，也死了很多人，这些事他一直说，也是很痛心的。红军的进攻刺激了蒋介石。1930年8月5日，蒋介石从中原大战前线急电南京，命何应钦为总指挥，马上组织围剿，目标首先是朱毛红军。在长沙，何键动用了更狠毒的手段。1930年10月14日，杨开慧在长沙家中被抓捕，开出的条件是，只要他宣布与毛泽东脱离关系，即可自由。一向非常温柔的杨开慧，对敌人却是那样刚强。他带着儿子岸英，在狱中度过了一段极其黑暗的日子。他拒绝了可以给他带来生的选择。1930年11月14日，杨开慧在长沙被杀害，牺牲时年仅29岁。牺牲前他说的最后一句话是：死不足惜，但愿润之革命早日成功。此时的毛泽东气质上已发生了很大的变化，已不再是一个白面书生。离家3年，转战千里，他和朱德一起带出了一支4万多人的红军，继井冈山之后，又开辟出了赣南闽西根据地。得知杨开慧牺牲的消息，毛泽东说了句：开慧之死，百身莫属，便又踏上了征程。3年前，他与杨开慧分别的那个月圆夜，恍若隔世。1930年12月，蒋介石任命的南昌行营主任鲁涤平组织10万部队，从江西吉安到福建建宁，形成弧形包围，企图采取长驱直入、分进合击的战法，一鼓荡平朱毛红军。12月5日，
蒋介石亲赴南昌。阵势搞得很大，内心仍瞧不起红军。他排好了兵，布好了阵，悬赏5万光洋，缉拿朱德、毛泽东、彭德怀、黄公略，宣称期以3月，至多5月，肃清红军。此时的蒋介石已经制服了拥兵20万的唐生智，压垮了拥兵30万的李宗仁、白崇禧，收编了拥兵近40万的张学良，又打败了拥兵70万的冯玉祥、阎锡山。他踌躇满志，只在江西草草转了一圈，便返回南京，坐等消息去了。他比较狂妄，比较乐观，因为以为绝对的强大的兵力，是可以消灭各地红军的，所以那个时候他还没有第一次围剿，他没有亲自出马。那么他是委托给江西省政府主席卢地平，前敌总指挥来说，就是18师师长张会战。南昌行营战报这样记载了这次围剿的过程。围剿开始，各师行动迅速。谭道源第50师经增田、招协进攻，张辉瓒的第18师经古县、和田进攻，龚秉藩的新编第5师经富田进攻。12月16日、17日、18日，各师都推进顺利。19日拂晓，新编第5师曾在东固附近的9寸岭与红军遭遇，互相激战了数小时，红军突然掉头撤向龙岗。赣南书记的时候，开始有阴雨了，没有阴雨也有浓雾，那么这种底型，他的进攻的部署、进攻的方针，加上地形的原因，加上了气象的原因，必然产生误战，互相打起来了。果然，第二天也推进到这里的18师与50师迎头相撞，自己人互相打起来了。南昌参谋团的这些人的时候，恐怕只要是图上作业，我怀疑他们恐怕都没有到实地上去战场考察过。如果找一个江西人一问就知道。我刚才讲的，那时候赣南书记的北部这些崇山峻岭、羊肠小道、森林之壁的覆盖很浓密，你一个团行动都变成了一路中队往前走了，实际把自己处于置于劣势的地位。南昌行营战报说，红军非常狡猾，他们屡战屡退，潜伏在深山丛林中躲避闪烁，目的就是教我兵心，等待时机。好不容易到了12月29日，国民党军各部才依次进入攻击位置。但第二天拂晓，18师伏抵龙岗，急遭红军突然四面来袭。当时天后骤变，咫尺之间阴沉莫辨。副旅长洪汉杰、团长朱先志同时阵亡。18师终以敌众我寡，四面被围，致师长张辉瓒、旅长王杰俊、代参谋长周伟煌、团长李岳峰全部被俘。蒋介石在南京等来了龙岗一役18师片甲不归的电报。这一天是1930年12月30日。平心而论，蒋介石部下并非不能打仗，
国民党方面不乏善战之人。蒋介石当时就有8大金刚，他们是何应钦、钱大钧、顾祝同、刘峙、陈继承、陈诚、蒋鼎文、张治中。其中之一的何应钦在东征中与蒋介石结为患难之交，享有干才之誉。蒋介石围剿红军，首先想到的就是何应钦。但何应钦这次面对的不再是叛军，而是鏖战出来的红军将士。第一次反围剿活捉张辉瓒的是黄公略指挥的红三军。毛泽东曾以赣水那边红一角，天师借重黄公略的诗，赞颂这位杰出的将领。毛泽东诗赞的另一位将领是彭德怀，一句“谁敢横刀立马，唯我彭大将军”，把彭德怀的英勇气概描写得淋漓尽致。彭德怀像一团火，一团随时准备摧枯拉朽的烈火。1930年7月，彭德怀率红三军团攻下长沙，但没有抓住何键，使他很不解恨。大革命中，共产党人最恨的除蒋介石外，便是何键。当时各省之中，唯何键在湖南设立了产共法院，是他杀了杨开慧，挖了毛泽东家的祖坟，不杀何键，此恨难解。30多年后，彭德怀在文革中挨完批斗，仍用笔写道：“没有活捉何键这只狼狗，此恨犹存。大将雄风，气贯长虹。”朱毛红军中另一员大将是林彪。有人说林彪像水，像深不可测的水。实战与挫折历练了他的善思善战。1929年1月，红四军转战赣南，在一个叫镇下的小村里宿营。第二天拂晓，担任后卫任务的林彪竟然没向上级报告，就带着28团提前开拔，一下子把军部暴露在尾追来的敌军面前。那真是一个惊心动魄的时刻。习惯晚睡晚起的毛泽东听到枪响，从睡梦中醒来时，敌人的尖兵已经越过了他住的房子。共产党的领袖差一点儿就被国民党的地方武装包了饺子。趁着晨光未明，毛泽东迅速转移到村外，而陈毅在急走中被敌人从后面拽住大衣，情急中他把大衣向后一抛，罩住敌人的脑袋，方才脱身。朱德的警卫员在突围中中弹牺牲，妻子武若兰被俘牺牲。朱德是抓起警卫员的冲锋枪才杀出重围的。犯了大错的林彪挨了记过处分，那时他才22岁。而正是这些最危险、最困苦的摔打，历练出了一个个红军战将。结果第二次围剿，何应钦集中19个师，想稳打稳扎，步步为营，却在3个月中被红军横扫700里，损失3万余人，被缴枪2万余支。蒋介石实在坐不住了。1931年6月，他亲自挂帅，调30万人，发动第3次围剿。
就在蒋介石一步步扩大围剿规模之时，日本关东军在防御空虚的东北开始蠢蠢欲动。为稳住阵脚，1931年7月23日，蒋介石发表攘外应先安内的文告。8月16日，他又密电张学良，称无论日本军队此后在东北如何挑衅，我方应于不抵抗，力避冲突。然而，蒋介石遇到了前所未有的对手。红一方面军按照诱敌深入的作战方针，避敌主力，打其虚弱，3个多月中，先后歼敌3万多人，再次粉碎了蒋介石的第3次围剿。就在蒋介石一步步从动员地区力量到动员全国力量，发动更大规模的围剿之时，日本帝国主义动手了。1931年9月18日，震惊世界的9·18事变爆发，中华民族到了最危急的时刻。